美国海岸警卫队2月6日在南卡罗来纳州海域设立临时安全区，以便军方搜寻被美军战机击落的疑似中国间谍气球碎片。白宫表示称将冷静对待与北京的关系。美国总统拜登告诉记者，他一直认为气球需要被击落，但回避了有关该事件中是否会削弱美中关系的问题。白宫国家安全发言人约翰·科比驳斥了北京气球是出于气象目的的说法。白宫新闻秘书卡琳·让·皮埃尔表示，美国对华态度将保持冷静，中国将决定中美关系是否要在去年11月拜登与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会晤基础上再进一步。中国间谍气球的出现在美国引起了一场政治骚动。美国国务卿安东尼·布林肯取消了2月5日至6日的北京之行，原本两国曾期望布林肯的访问能使中美关系回温。美国政客淡化了气球对国家安全的影响，美方成功回收气球可能会让美国深入了解中国的间谍能力。北京谴责击落气球是明显的过度反应，并敦促华盛顿表现克制。外交部副部长谢峰向美国驻北京大使馆提出严正交涉，谴责美国将其击落。中方对此坚决反对，强烈抗议，敦促美方不得采取进一步行动损害中方利益，不得升级扩大紧张局势。中国外交部在一份声明中说，谢峰表示，中国保留做出必要反应的权利。